伊斯兰党主席拿督斯里哈迪阿旺星期四在国会下议院准备提成355私人法案，马华工会所有议员被下达军令，必须全程在国会殿堂候命。这个总会长已经指示了所有的马华的议员，今天必须要全程的在国会里面，那么一起来反对这个私人法案。那我们从一开始就不赞成私人法案的这个辩论的通过。无论如何，现在战场已经来到了我们的面前，我们一定要扛起这个责任，不会放弃这一次来表达我们坚决的意见。另一方面，行动党居銮国会议员刘振东非议这是巫统和伊斯兰党合作的一场大戏。那整个这个怎么说，就是要围绕清空这个议程啊，对，然后这复仇围绕五分罗后五项法案，然后撤回一项法案。那整个目的就是为了要让路演这场大戏啊。那这个是一场大戏啊，这个基本上就是巫统跟伊斯兰党的这个合作啊的一个大戏，然后希望通过这个方式去怎么说，制造撕裂这个国家，然后可能就是通过一个撕裂的情况底下啊，最后让巫统得益啊，能够，当然最后的演变会怎么样，我们等一下再拭目以待。这是一场要撕裂这个国家的大戏。